有一位日本建筑师出版一本彰化1906的册，是在讲彰化市这市区的都市变化。去年彰化有一间老字号的独立册店，主动甲出版社致接了后呢，互这本册是搁再版。今嘛册店也特别邀请作者来办讲座，互民众对这街区改进来看这彰化的变化甲发展。1763年起造的国定古迹彰化元清观，路边的壁面会当看到写条的牛。这是日本统治时期这片市区改建，为着拓宽车路，甲部分的庙拆掉的结果。有一位日本建筑师奥伊阿基希多，2013年出版一本彰化1906，在讲市区改建对彰化市的影響。日本が植民地として統治していた時の台湾の時代にですね、商家という都市がもともとあった都市の形が植民地の市区改正の計画によって、切り開かれて、それに対して反応して生き続けるという。奥伊先生的研究是为清朝、日本时代一直到现代记录3个阶段彰化市街区的变化。过去这本册已经绝版，彰化都有老字号的独立册店主动甲出版社直接再版。差不多16年、17年迄个时阵就绝版，足侪迄文史工作者因就互相借册借来借去，嘛有人会来问讲啊，恁有这本册无？所以讲无阮来看有法度安尼招一寡人安尼做伙来再版。较早诶人咧行诶旧路，也是较早诶旧街啊，对慢慢日本时代诶改变，佮国民政府诶改变。其实这本奥义先生的册内底都有做完整的小解安尼。过去咱真惯是咧行的路，经过所在，除了有经过市区改建，嘛有受到大自然的影响。奥义先生嘛有研究古落水溪附近的砖头，即阵透过讲座，甲民众分享东乐街、宝斗街、田中街是安怎因为自然灾害、工程政策出现变化，嘛会当看出人类顺应环境改变、润命精神。记者杨淑晴，彰化报道。